嗱，我就係為咗練習呢一段歌，搞到我把聲變成咁樣。你說愛我，等於要把我捕捉，實在沒法擔起這一種愛。在這夜我又再度漂泊，你的痴情請勿繼續，請你收起一切，相信這晚是結局。聽說太理想的戀愛總不可接觸，我卻哪管千山走遍，亦要設法去捕捉。聽說太理想的一切都不可接觸，我在自身寂寞路途，在哪裏會有幸福？幸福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點解呢一段咁難唱㗎？